沿途良辰美景，难自禁是心中兴奋。世间的优美，动人乐趣，让我一日都看真。终于我明白了，如何是我真的需要。每对熟悉的眼睛透出笑容，亲力于不言中。此刻我悠然欢笑，隔膜全然忘怀了，笑着才找个自然投入了新加坡。新加坡与你更亲近。